小孩子每天的早饭一定要吃的有营养。早饭要是吃不好，那岂不是输在起跑线上了呀？以后孩子的早饭，你可以给他做这道面须汤，简单方便，还有营养，几分钟就能轻松搞定。碗中倒入1包煎饼粉，分2次加少许水，给它搅成面絮状。你可别以为它是面粉，其实它是由玉米、小麦、马铃薯、糯米等等各种粮食按比例搭配而成的。锅中倒入西红柿，小火慢慢的翻炒，把西红柿的汁炒出来。明人不说暗话，我只想要一个小红心鼓励一下，非常感谢。然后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倒入蘑菇和木耳，烧开后撒入面絮，用勺子轻轻的推匀，加2个鸡蛋液。有条件的放点小青菜，最后加少许盐和香油调味即可。早饭这样做，孩子们抢着吃，快点去做起来吧。